好香啊！这是你最喜欢的西域贡香，朕给你点上了。好热。热吗？朕就喜欢你现在这个样子，脸色像花朵一样娇艳欲滴。放开我！大半夜的，孤男寡女的。你越是这样，朕越喜欢。真是太好了，总算熬着疼，小朋友，就是给灵犀，总有好日子过来。就是啊。怎么都仰仗着冯昭仪是？怎么是你？醒了。你对我做了些什么？混蛋，无耻淫贼！你是朕的昭仪，朕怎么无耻了？你用迷香害我，毁我清白。这不是迷香，这是你最喜欢的西域贡香。谁喜欢了？我才不喜欢呢！而且我也不是你的冯昭仪。那我的冯昭仪去哪儿了？我怎么知道她去哪儿了？反正我不是冯昭仪。这是妙莲的记号，你就是朕的冯昭仪。我什么时候长了颗痣啊？妙莲，朕答应过你，再也不会让你受委屈了。你就不要再胡说八道了，好不好？朕已经封你为左昭仪了，这是仅次于皇后的封号啊。什么左昭仪右昭仪的，我才不稀罕呢！我想回家。恭送皇上。